好，接下来我们看到的这是许彬书代表吉林省参赛的这位选手，实力也非常的强，他是上届全运会的季军得主。彬书，这是来自于吉林的一位选手，他今天呢在比赛当中呢所选择的音乐呢是好莱坞版的这个电影阿拉丁这个主题音乐。应该说呢，许彬书可能是被大家寄予厚望的一位选手，他的实力呢在圈子当中呢算是非常强的，所以可能在今天的比赛当中有点肩负过度的压力。对，有的时候运动员承受的压力比较大的话，可能在比赛当中会有一些失常的情况。那么说今天他在第一个跳的时候就跳了一个两周，嗯，正常他计划是一个安排的是一个三周。对，那么说第二个跳呢，连跳在第二跳当中又出现了一个失误，但是他那个难度是比较大的，是由阿克塞尔两周连后外点冰三周，嗯，这个在女子运动员当中是难度比较大的。嗯，可惜的是在第二跳摔倒了。嗯，
我们看到他的厌世的螺旋线，包括我们现在看到这个是，这个就是那个连跳，对，连跳，对，周数不够还要减周，所以有的时候运动员啊，在完成动作的或者计划动作的时候，一定要考虑到这一点。新规则在评分上尺度是比较严的，如果你的周数不足的话，他会给你，你计划做的三周周数不足，他会给你按两周来计算，所以你等于相对来讲，你两周裁判员在加减分上还要给你减掉分数，所以你就相对来讲吃亏是很大的。所以有的时候我们建议运动员在三周周数不足或者不把握的情况下，尽量不要去上。许斌书来看一下他的技术得分是19.58分，内容得分是39.20分。那他的这个教练刘雅哲也说，如果在今天的比赛中他第一跳跳好了，可能后面的感觉就会更好了。46.22分，目前许斌书的成绩是排在第6位。